我叫齐鲁栋。较早阮老爸生五个拢查某的，啊，伊就甲我名做讲鲁栋。过来遮，即马阁会晓画图的时阵，我家己改名，越南素人，安尼，越南素人，素素啊尔啦，安尼尔。种露梨，事实讲是嘛袂歹啦，你若拄着好价。主要吼，这果子就爱长有茎，啊生会落，安尼咧收成才较有啦。啊，做穑人就是靠天食饭。像今年的灾情安尼吼，迄芭乐拢未开花，啊拢未掉果，啊无人买啊，啊无进了搁十四五块。我去黄岛，若咧紧工的时阵，车无工，你就爱家己包啊。像迄落露梨丛吼，迄长高的腿，我那拢爬起来呢。食露梨哦，人话讲骨头疏松，得食嘛好用，对哇？迄落脸书在写，咱嘛袂晓讲啦，话是传讲食露梨会顾骨头啦，嘿啦。啊，话是讲会顾胃肠啦，嘿啦。啊，露梨嘛唔免农药。唔免全农药，我讲予你听，伊个开花的期吼，即马落雨的时间咧开花，迄你甲种落去嘛袂通啊，你予结粒了吼，结粒了它就食粒，啊佫比安尼卡粒。你即马买包的进前甲转一遍，转一遍许杀菌的安尼就好啊，啊就甲它包起来。真正拢无，迄若食露梨拢无咧食农药啊！我敢安尼讲，我伫食露梨，我有当时也无食饭，拢食露梨啊。露梨煞好果子呢，佫会顾胃。无咧包露梨的时间，无咧包菠菜的时间，啊，我就来挖一半嘛好，佮半点钟嘛好，嘿，这个我家己的厝。啊，无人伫出入，啊，我画画，若像讲来，搁画，像讲即类花画画咧，啊，我就转啦，转人做工课啦，嘿啊。啊，我画这吼，我你敢知影？我嘛无去拜师呢，啊，无人教教，啊，我就家己想，想讲吼，啊，我要画啥，啊，我就画啥。真正呢，我无去学啊，家己画啊，家己想象画啦。